十种你可能没吃过的饼干，第一集。我们要吃 honey， 这个是康林饼干，然后玉米卷，国内应该有 很多人有吃过，可是我这次应该是第一次吃过起司口味，我要试试咯。那我们就去试试看口味怎么样咯。这个康林玉米卷，其实我觉得因为可能它是起司口味，然后再加上一点点辣椒粉，我不太喜欢，所以我可能不真的吃不惯，对，我觉得不好吃。满分十分，我会给他几分呢？如果我要打分的话，这个我应该会给他三分，可能我真的不喜欢。那你可以在这边关注我们。